现在谁都不想碰到成都 A 级超文会啊，这个队伍现在的状态实在太好了。世冠选拔赛第二日， A 级超文会堪称 BO 一之神，今日三战全胜，对阵深圳 DYG， 在三高全破的情况下完成了大翻盘。这场比赛真的是太刺激了，时间定格在29分钟， AG 被 DYG 打了一波团灭。此时上路超级兵已经到达 AG 水晶，但是伊安和未央马上就要复活了， DYG 双 C 直接想顶着人强顶水晶，未央复活后直接将两人秒杀。但是浪城的孙尚香不想再留悬念，但是沈梦溪没了，哎，这一波 DYG急了呀，这波感觉有点急了。 AG 拿下30分钟的风暴龙王后，吹响了反攻的号角， AG 利用大桥机制来回打团，最后等超级兵进水晶强行点掉，这波大桥的优势就发挥出来了，就是又本来一波残血，但是我又现在又满血回来。对的， DYG 还能够再打，因为还有孙尚香在。看一下老夫子的状态不是特别好，明刀触发，大乔身上是有复活的，但虞姬的输出非常高，贴到了水晶旁边，成功翻盘，让我们恭喜成都 AG 超完会。可以看出 AG 的韧性是真的强，这样都能翻盘，让小兽和赵腾都笑开了花。而 DYG 主教练一脸的无奈， AG 第二把面对南京 Hero 九境，九哲最喜欢玩套路了，给心痕拿出了关羽，整个阵容并没有出一个大法师，但九哲的套路 BP 用在 AG 身上并没有效果，这把成为了一诺的无敌局。蒙恬加狄仁杰直接平推， Hero 的阵容没有守线能力，正面强冲又打不过， AG 只要盯住关羽就稳了。未央一直站在身后看着，可见他们的布局真的很细。这场比赛 AG 在11分钟就拿下了，不知道九哲这时在想什么。 AG 第三把面对苏州 KSG， 张飞加吕布的阵容很扎实， KSG 拿出一个张良辅助，视野完全站不住，一直被 AG 正方形打野，双方并没有爆发多少人头， KSG 防御塔基本上被拔光了，最后晚星为了贪一个小野被留了， AG 团灭， KSG 拿下比赛。晚星贪了一个小野可能要走不掉了，张良解围，但是吕布跳大过去之后，小野的张良阵亡啊，而晚星自己有点回不来，残血呀、啊，下路是有超级兵的压力的， AG 想要一波擅自打残，直接打出了上一轮复活，兵线进来了，先击杀掉孙尚香，同时这个兵线没有人能清兵线，要打水晶了，让我们恭喜成都 AG 超完会5连胜，赢下了这场复仇之战。看得出来成都 AG 超会场上的选手、工作人员包括教练组都非常的开心，同时也拿下了5连胜，正赛名额已经十拿九稳了。以他们目前的状态， AG 很有可能会以9连胜收尾。南京 Hero 九境这边目前是3胜2负，九哲今天给铃铛拿出两把守约都赢了，他的守约确实压制力很足，最后一局把 TTG 打蒙圈了，全程两个人头就拿下水晶，感觉九哲喜欢压两个宝，一个是心痕的关羽，另一个是铃铛的守约。 TTG 今天虽然拿下2胜，但是目前处于2胜3负，后面的对手都非常强大，最后一把面对 Hero 都不敢开团，直接被对手运营死，葛大爷都不知道他们在打什么东西，出了大招，什么都没交，再来一枪，再直接杀掉点基地，让我们恭喜南京 Hero 九境。真正的 TTG 在干嘛？只爆发了两个人，这把是不是打懵了？这把把 TTG 打懵了，这局撤下去了， TTG 正赛资格基本上无了，现在看来 AG 和北京 WB 稳了，另外两个名额应该会出自上海 EDGM、 南京 Hero 九境和苏州 KSG 了，大家还有不同的看法吗？